所谓的维吾尔特别法庭完全与法律无关，纯粹是一场反华闹剧。我们看到这个所谓法庭只有表演没有真相，只有预设的结论没有事实的支撑，只有对法律的亵渎没有对公正的维护。这个所谓法庭最大的金主是鼓吹分裂思想的反华组织世维会，所谓的庭长杰弗里尼斯是臭名昭著的国际人权圈滥诉专业户，他与各种反华势力关系密切。所谓的专家不过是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郑国恩等长期污蔑抹黑中国的谣言制造者。所谓证人不过是编造各种不存在的所谓迫害事件的演员。不管反华势力如何处心积虑上演什么样的反华闹剧，包括新疆在内的中国发展得越来越好，国际社会主张客观公正看待新疆的声音越来越多，那些别有用心的人自导自演的拙劣表演终究是一场徒劳。